全副武装，面罩、雨鞋、头巾、除草装备一样都没少，在草丛里忙进忙出，看起来超专业。有啊，卖力除草后脱下装备，可以看到流了满身汗。在花莲山间当现代农夫的，原来是行政院长张善政。周末一有空就会来享受大自然，种菜兼运动。可是从2009年起，还在宏基与 Google 服务时的舒压管道。哦，好硬，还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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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没有办法。隔回击的番石榴，可惜还没成熟，硬得跟石头一样，这是他眼中的失败品，放在草地间放牛吃草。那个市面上比较贵的，比较难种的，日本的，日本种，日本种，日本种。番石榴和南瓜都因为平常太忙，无法天天照顾，定期浇水，果子无法结出甜美的果实。但张善政发挥实验精神，发现香蕉、柚子一个月只要浇水一次就能长得很好。自己种的香蕉还曾给马总统吃过，直说赞。当初买这块地是准备提早退休，然后可以接触大自然啊、那后来发现说，其实也可以当作一个很好舒压和运动的方式。7年前还在业界服务，高压的环境，张善政就有种菜的习惯。直到进入行政院，就算公务再忙，周末只要来到这个秘密基地，张善政享受田园乐，也笑说自己更能体会农夫辛苦。记者吴清俊、张良浩，花莲报道。